歲，幾個男與你此生無憾。多謝啟哥，多謝啟哥帶利是，多謝安哥嘅帶利是，多謝家人嘅支持。多謝大家咁支持。一首聽出耳油歌曲《此生無憾》呢首歌網絡嘅No.1歌曲，由三哥同新莉送俾大家，超級嘅靚歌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。年少的熱血依然在我胸膛，又何懼冰冷的眼光？何時可歸來，在輕撫你的臉。多謝龍達哥。